澳洲的一些杂志柜里总是有不同类型的 Taylor Swift 的益智类工具书，是怎么样的工具书呢？看比如这本，让你在每一页中找出 Taylor Swift。最后一页还有答案对照，比如这本是给 Taylor 拼搭各种服饰。这些工具书似乎都是给青少年准备的。当然，读物杂志里也有很多以 Taylor 为封面的杂志，真是一个全民喜爱 Taylor 的 Australia 呀，我也喜欢。